10到20平米客厅怎么装？20平米以下的客厅不适合做满墙柜、茶几搭配电视墙一类常规布局，容易显得拥挤，更适合打破常规，建议根据生活习惯制定布局，去客厅化，营造功能明确又轻松自由的氛围。去客厅是从需求出发，客厅的功能不只会客，是一家人的多功能起居中心。在这个空间内，工作、学习、看书、打游戏、追剧、音乐、躺平，能容纳不同家庭成员的不同状态。一、沙发环绕客厅，回归亲友围坐的基础需求，用一组轻巧的单人沙发、休闲椅、小凳、坐垫代替组合沙发，是最具有艺术感的布局。自由组合，可随时更换的满墙装饰画，更具趣味性和可玩性。二、中央放书桌，你是否能接受占据客厅 60% 的空间，居中摆放一套桌椅？客厅可以是一家人的大书房，如果餐厅空间不够，还能将客餐厅合并，一张桌子满足吃饭、学习、娱乐功能，打造个性化的家庭核心。三、家庭影院布局，小户型客厅也可以很开阔，去茶几做投影，摆放一张柔软的沙发，空出的区域作为活动区，适合带孩子的家庭。